今天那个风大浪大，在家里也没什么事干，我要去赶海哈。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雷叔，我爱采，期待今天有好多收获。哇，你看，像一个潜龙。哇，这一个潜龙这么大。哇，你看，今天过来第一个收获。 哇，这个海边的那个石头，硬硬瘦瘦的都有，挺多的。少。哇，这个海里头，看，哇，有肉的，好久没有捡到海里头了。这个海里头挺大哦。哦，石头蟹，石头蟹藏在这边，你看。哦吼，这一是石头蟹，你看，藏在这边。哦，出来，哇塞，哈哈哈，不错哦。我拉新的带上，来，走，那边去找。 哇，一个潜龙，你看，又一个潜龙了，吼！哇，有肉，你看，这一个刚才捡了一个，你看这么大，哦，你看这么多了，嘿嘿嘿，可以哦。能勤劳，都是有收入的。 石头蟹这么多了，嘿嘿，出来！你看，哇，按住了，哇，里面还有，哇，一堆啊，哈，怎么回事？我拿蟹饼盘起来。你看，我手边怎么也有一条鱼啊？你看，原来如此了，有鱼吃了，多谢了，7、8、2天了。 那个带回去给鸡鸭吃。这边一个鱼丝，你看又一丝了，哦，又是母的。那个酒你看，都被海浪那个拍断了。哇，原来如此了，你看，哇，这一次大了。你还有一次那个海钓啊，这个海钓都给它开上来了，水退熟了，它石头蟹就围过来。哇塞！哇，又一次了，嘿嘿，你看，哇，又一次了，嘿嘿，哇，这一次大，你看，这一次是公的，还是阿公级的，可以哦。你看，哇，这一条鱼捡起来，拿回去给鸡鸭吃，收了。你看，嘿嘿，出来，哇，这么狡猾，来啦！ 我有钳子，我不怕你。你看，抓住了，这一次够大哈。不错。来一个。哇，那什么东西呀、
啊，怎么回事？鱼那么多啊，一大堆啊！怎么回事？都是死鱼啊，大的小的这么多。花叶鱼啊，这个花叶鱼是3连鱼啊！你看北海南都打了，刚开这么多年没有见过这么奇怪的。这我那个春年的时候，我又碰了一次，我捡了有几十斤回去。哇，这个能吃吗？哇，还可以呀、你看，还有一点红红的。发财了，捡回去，你看，不错，可以啊。那还有呢，怎么海钓啊？也挺不错的。这个卖是不能卖，吃是可以吃的。哇，里面怎么有一条那个哇鳗鱼都死掉了？你看，哎有一条鳗鱼这么大，哇！你看，这个小乌头这么多了，哇，不错哦。这些大概有10斤8斤吧。跟那个海南吹到这边来，这边可能有石头给担在这边了，我就用这个袋子给装起来。你看，哇，这么多了，走，再找找看还有没有。